地人在地前来看云林二仑乡的属公国小，推广着客家文化，甲开喙师甲武术作为学校的课程。学校受邀请参加着轮背中秋节的表演，甲武阵坎坷结合着人师，真精彩。 囡仔摕兵器上酷势展现坎坷武术阵头，伫咧二仑乡乡公国小，为着学生熟悉照安客家文化，为3年就开始欢迎学拍拳和人师。我现在4年级，我从3年级开始练狮头，练人师。 这间囡仔所展现的武术坎坷，是伫咧较早面对敌人的时，分享这个阵头来发挥团队能力，来保护整体安全。在队伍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坎坷的阵型。透过学生这样子的演练，他们也可以知道说，先民他们在开垦的时候，是如何去保家卫国。另外，仑背乡水源头总县市中秋节容易举办迎暗景活动，特别邀请乡公国小来接表演。 毛家花牌分种活动，和民众感受传承100年的风俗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